好，欢迎来到 Beauty Big Bang 的频道。此次视频呢，我想给大家介绍一款我们的新品。接下来呢，我会利用这款高版的图案做一个豹纹款式的甲片效果。好，今天的视频就到此结束，希望大家喜欢，欢迎点赞、收藏、转发 ，See you。